大家好，这里是猛犬直播间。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的国产神犬黑狼犬。黑狼犬是一个独立培育出来的黑色狼犬品种，它是一个体型高大、霸气威猛的黑色犬，也是非常聪明的家庭伴侣犬、看家护院犬。黑狼犬之所以受到这么多人的喜爱，其实它有一个特点，因为黑狼犬全身黑色，耳朵直立，看体型十分的霸气威武。黑狼犬被国人誉为黑色的吉祥犬，它是一个吉祥招财犬。然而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它是有原因的。在咱们国内对黑色体大家都比较看重，大家都觉得黑色能给人带来财运，能镇宅辟邪。中国就有那句老话，黑狗辟邪，想必大家都应该听说过。如果有喜欢黑狼犬的朋友，可以关注我，关注猛犬直播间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